各位好，我是舒杰。这几天我们的哲学群很热闹，非凡的热闹，大量新朋友的到来为哲学群带来了生机。这里首先要感谢在如此浮躁的年代，大家对哲学还保有热情，但与此同时烦恼随之而来。大家在群里的讨论开始走向激烈的争辩，甚至走向了不着边际的悬想。天马行空，没有论据支撑的论点，确实给很多朋友带来了困扰。哲学真的是这个样子吗？我也在反思，是不是哪里真的出问题了。其实大家的每一条留言我都有看到，所以我觉得我今天有必要跟大家讲一讲我的心里话。先来说一说看到大家的辩论，我的一些感触。第一，有部分人知道的太少，而想表达的太多。在没有完全了解哲学的基础上，或者一知半解的情况下，就开始下判断，得出结论，太过于急切地想表达什么，或者想证明什么，或者说太过于急切地想得到别人的认可，以至于说太多辩论和争吵的根基是空的，自然最后不了了之，也得不出确定性的答案。最坏的结局就是很多初学者会被这样的判断而干扰，那本已提起来的对哲学的兴趣就这样被浇灭。第二，缺少反思的精神，缺少对哲学深刻的理解，没有缜密的逻辑和对某一个问题全面的思考，断章取义似的便开始交谈起来，自然当大家的碎片集合在一起的时候，就成为了一种垃圾信息的堆积，而不是有意义的交流。这最终导致的将会是一种偏离，偏离正确的哲学轨道。当然这是我看到的一些现象，我自己的一些感触，没有针对任何一个人，只是看到了这个现象而已。我们不用去加以评判，因为这是客观存在的。我们需要做的就是看到这个现象，然后做自我审视。在如此急功近利快节奏的时代背景下，我们为什么愿意抽出时间来学习哲学，思考哲学？我们的初衷是什么？这是每一个人首先要思考的。是为了多掌握一门知识，是为了锻炼思维心智的成长，是为了武装自己打倒别人，还是仅仅为了炫耀自己，满足自己的虚荣心？当然每个人的初衷可能都不太一样，但我的想法是，哲学绝不是理论的空想，不是不着边际的悬想，不是武装自己打倒别人的武器，也绝不是炫耀自己的资本。学习哲学是为了我们自己，锻炼思维，启迪智慧，从而更好地面对生活。所以这也是哲学一百问的初衷，把复杂的哲学简单化，让每个人无论你是什么样的背景、学历、工作，都可以接触到一些哲学。哲学是伴随每个人一生成长的，只是很多人没有意识到而已。让哲学成为每个人心智成长的必修课，化繁为简，锻炼思维，启迪智慧，从而能更加从容地面对生活的风风雨雨，淡定而自如。这就是我学习哲学的初衷，也是我开设这档节目的初衷。所以我不提倡每一个人太过于陷入到哲学晦涩的沉思中，
因为我们不是像康德那样伟大的哲学家，我们不用把自己装进那个晦涩的哲学的套子里。晦涩的哲学离生活太过遥远，要记住，我们只是凡夫俗子。不希望大家因为哲学把生活弄得更加复杂，希望的是有了哲学，用哲学的思维去指导生活的方方面面，让我们的生活变得更加简单和快乐。所以我想对哲学群里的朋友说，第一，我们先通读西方哲学史，或者跟着我的节目哲学一百问，一期一期的听，每一期都仔细消化，在完全理解的情况下再进行讨论和质疑。如果你真的对哲学感兴趣，那一定要在课下多花一些时间去看一看哲学家的名著，以便于你更快的成长和提升。我记得我们群里有一位朋友叫黑七点，每天早晨都会分享自己听节目的感受。如果没有记错，他应该是按照节目的顺序，一天消化一期，然后写下自己的体会，还画了逻辑图，非常提倡这样的做法。如果大家愿意，也可以多分享自己经过思考过后的心得体会。第二，在哲学问题上面，不懂的问题，大家可以在群里随时讨论，但至少前提是拿出自己的合理的论据，用自己缜密的逻辑思维来征服对方，而不要陷入到没有根基的悬想中，甚至带有情绪化的宣泄中。当然，激烈的争辩，哪怕面红耳赤都可以，但记住，前提一定是具有理性的。还有一点就是，无论争辩如何，无论结果如何，每个人都要有自己的判断，什么是对的，什么是错的，自己心中要有一个标准。第三，建议大家多分享自己看到的好文章、好作品，看到对自己影响很大的书籍，不要太过于急于判断什么，在充分理解的基础上表达出自己的观点。面对别人的不理解，微笑就好，因为你并不能改变别人的想法。希望这个哲学群是一个资源和干货分享的地方，每个人应该视这里为一块宝藏，从中攫取自己的那块金子，多学习别人好的那部分，从而更有利于自己的成长。好了，今天就说这么多吧。这大概是第一次专门为群里的朋友录制的一段音频，希望大家在这个群里面一起好好学习哲学，共同成长，有所收获。感谢你们，也谢谢你们对哲学一百问的支持。我是舒杰。 When I am down and all my soul so weary, when troubles come and my heart burden me, and I am still and wait here in the silence until you come and sit a while with me. You raise me up so I can't stand on mountains. You raise me up to walk on stormy sea. I am strong when I am on your shoulders. You raise me up to more than I can be.
and strong when I am on your shoulders. You raise me up to more than I can be. To more than I can be.